请帮崔晨解除西兰花之咒。万年重生，只要你对我的爱不变，一万年之后我们就可以再续前缘。一万年太久了，没有你的每一天我都是煎熬。我又何尝不是，可是剑元派需要，修真界也需要慕白真人。你要好好重整清源派，一万年之后我还上清源派做你的小师妹。一万年以后我都可以当你师尊了。你别想占我便宜，你永远只能是我师兄。西兰花之咒，谭腾，谭腾，谭腾。今天我爱上一个男人，我想对他说，师兄，你往哪里跑？今天晚上吃西兰花吗？吃。